好，带给你最新消息：高雄医学大学附设医院在上午11点多，经传有不明的异味，导致现场民众闻的都不舒服，频频咳嗽。那么目前情况如何呢？交给记者杜韵杰。 好，主播透过画面可以看到，这是在高医医院内部的画面哦。那么当时呢，有民众就拍下说，许多领药的民众以及医院的员工都跑出来在走廊上哦。那么大家相当的恐慌，而且还不断听到有咳嗽的声音。而原来当时呢，在上午11点05分的时候呢，有不明的气体传到了医院的领药区，那么导致呢民众有出现许多咳嗽的症状哦。那么高医现在呢是表示说呢，当时呢他们赶快发放口罩，并且拉起封锁线，把民众疏导到安全的地方。而第一时间呢，医院方面也在检查说有没有任何气体外泄的状况，但是都没有发现说有任何管线破裂的情形。那么大约花了20分钟左右，现场的气体就已经散去了。那么目前呢，民众呢也恢复了领药，但是呢，到底这个不明气体的来源为何？现在消防队也正在调查厘清。那么以上是在高雄市所掌握的情形，时间交还棚内主播。